片土地上播种，苍茫与秀丽同生，黄沙与碧波辉映，奇险与静谧共存，草原与雪山呼应。这里是众神的后花园，一片仅属于高原的乐土。这里是歌舞藏秀之乡，一个五彩斑斓的梦。在梦中，滔滔黄河水在你的身边流转过千年，青铜古镜的光芒穿越过古今，见证了草原王国的辉煌。在白兰古道行走在其间的旅人，仍将沿着先人们的足迹，不断追寻着那些来自遥远古代的美丽传说。在这里，直亥是这里的守护神，巡山是他的子嗣，共同守护着这片属于众神的土地，让他免受尘世的侵扰。玉带环绕在山间，好似洁白的哈达邀请着那些寻心而来的旅人，洗去了你旅途中的疲惫，更涤去你内心深处那份来自城市的嘈杂与喧嚣。静听，琼蛙正流于石上，栖于山林之间，与天地为伴，带你回归自然的呼吸与脉动。漫步，每朵绽放于滩前，这是女神裙摆上的点缀，带来春的气息，复苏了冬的沉寂。寻心，觅得晨钟暮鼓，让一沙一叶皆可辛苦的拿起，也可轻松的放下。这里是歌舞藏秀之乡，悠远的牧歌正在山野间回荡，只见郭庄舞出了幸福的生活，弦子唱出了高原的热忱，热巴挥洒出了对未来美好的憧憬，嘉龙编织出了一个五彩斑斓的梦，史诗般的格萨尔长卷正在缓缓打开，绘就出高原炽热的生命力。这里是英雄挥洒热血与汗水的地方，他的精神与世长存，激励着一代又一代的贵男人昂首向前，让他们发出敢于战天斗地的铮铮誓言，筑起一条绿色的长城，守卫黄河上游生态安全屏障，让绿尽沙退，三十载如一日，使得漫漫黄沙再次焕发新颜。谁说西部只有寂寥与荒凉？谁说戈壁总是萧瑟，总是冷清？在这里，你不仅领略到高峡出平湖、沟壑成千姿的自然景观，欣赏到玉指飞线、巧夺天工的藏绣艺术，也可以细品绿色健康、原生传统的舌尖美味，感受印派越野在浩瀚的沙漠中奔跑，见证车手们对激情的向往，还可以在一唱三叹的阿泽和群媚飞扬的泽柔中一睹贵男泽马芳容仙姿。银盆金花，降龙谷地，流彩的贵男早已经准备好了，为你捧出最淳朴的心，最真挚的情，这里所有的一切都将是你最美的遇见。